喂，师傅，我就在大堂门口念导航来就行。对，麻烦您尽快吧，我就在大堂门口等你啊。电话呀！哎呀，气死我了！这在哪儿呢？哎，这啊，那个高密怎么样了？进去一会儿了，还没消息呢。谁是高密家属？啊，产妇现在有生命危险，需要家属签字。那个我来签。您是？我是他婆婆。啊，对不起，需要直系亲属签字才行。那我签吧，我是他亲爸。那叔叔您跟我来。哎。邹凯呢？邹凯怎么还不来呀？邹凯那个本来在来的路上，公司有点事儿。哎，行了，有什么事儿能比老婆生孩子重要啊？你们可真成。Sorry, the subscribe
小蜜，妈，妈，小凯，你一直在家呢。高蜜呢？你还不知道呢，高蜜在医院。生了？哎呦，没有，这不昨天晚上从酒店出来，这羊水就破了。这都十几个小时了，还没生。医生说给他打个无痛的，他非说不要，他说是怕影响孩子。哎呦，这不你看，你妈、岳父、岳母，在医院都陪了一个晚上了。我这不赶紧回来弄点吃的给他们送过去吗？啊！哎，小凯，阿姨知道你特别着急，但是有些话阿姨还是想跟你说。阿姨，你说。阿姨觉得呀，高蜜现在变了很多，对太太、对你特别关心。为了太太生日啊，她亲力亲为的，她就是想让你陪太太过个生日。小凯呀，你也是快当爸爸的人。还是多放些精力在家吧，啊！我知道了，我先走了。那你快去吧。哎呦，哎，老高啊，这两天你放空啊，什么都别干。行行行，我放空。咪咪，好好歇着啊，这些天，想吃什么跟爸说，爸给你买去。哎呦，买什么买呀？人家是月子餐，专业的，有规矩的。哦，现在都这样了。你老土，我不懂不懂。老土了。还有啊，我给高蜜特意请了两个月嫂，一个专门照顾高蜜，一个专门照顾孩子，你就放心吧啊。哎呦呦呦呦，小凯来了，邹凯，你怎么才来呀？邹凯来了，就等你了。来来，快坐坐，快坐坐坐坐坐。哎，好好陪陪蜜蜜，来，快坐。你来了，我们就走了啊。那个，那行，蜜啊，那个要有什么事给妈打电话啊。好的，行啊，好好养着啊。好，谢谢。你先走了啊。哎，那个，那我也回去了。这样，我用车顺道把你们送回去吧。就不用了，不用了。你们一块回去吧。我自己照顾蜜蜜就行。啊，没事的，咱们现在不是一家人了吗？啊，对对对，一家人。啊，走了。啊，走了啊，高蜜。把明儿再过来啊。哎，好，爸。去看看女儿。我这有好吃的呀。哎，姐，嗯，人家都说嫁给爱情是最幸福的，这你看你这哪像是嫁给爱情的样子呀。
别那么说，我挺好的，只不过就是我婆婆有点儿。唉，要不书里说每个家庭的背后都有一个让人心酸的婆婆。你吃。嗯，哦，我吃这个，吃我的啊。你最近跟邹凯怎么样？嗯，就那样吧，也没什么好说的。不过他现在对我没那么冷淡了，可是我也不知道，我就是高兴不起来。为什么呀？可能我觉得他只是把我当成孩子他妈，没把我当老婆看吧。姐，我现在就想，孩子这么小，先过着看吧。反正我每天一看到笑笑，抱着他，摸着他，我就觉得很幸福，很满足了。什么烦恼啊，忧愁啊，我早都不在意了，真的。我觉得我现在过的日子啊，就是大家说的围着孩子转的日子。有个当妈的样子了啊。嗯。我女儿睡了。睡了，刚给她喂完奶，睡着了。哎，听妈说，你晚上又没吃饭。我吃了几包恰恰小黄袋儿。吃坚果营养哪够啊？谁说不够了？这个坚果很有营养的，别瞎操心。哎，我跟你说啊，这个时候你可别减肥啊。我女儿现在是最需要营养、最需要奶的时候，你这没奶怎么办？哎呦。你有点常识行不行？哪个当妈的奶是从脂肪里挤出来的？再说了，这体重和产奶量都不挨着好吗？营养足够你女儿了。还有啊，我现在可是减肥的黄金期，我可得抓住了。别减肥啊。你跟妈想好了吗？给女儿取什么名啊？想好了，咱们不说过了吗？笑笑。那不行，那小名叫笑笑行，那大名哪能叫笑笑啊？这有什么不行啊？那你说，起个什么名字？妈说，笑笑的命中缺水，得取一个带水字儿的名字。邹水水。邹淼淼，邹……啊，停！这都不行啊！你这种话水平，得想一个。哎，你觉得这个行不行？邹雨飞。雨，我不同意。为什么呢？不为什么，就是不同意。行吧，回头再说吧。邹雨飞啊。当我傻呀？喂 ，KK， 你说邹凯是不是疯了？怎么，福哥？刚居然跟我说他要给我女儿取名叫邹雨飞，这又是雨又是飞的，他什么意思呀？合着您一个人在家吃飞醋呢？什么叫吃飞醋呀？我女儿可是我辛辛苦苦十月怀胎生下来的，凭什么起名字还要带那个狐狸精名字呀？对于你们家邹凯这种吃着碗里看着锅里的行为，我表示强烈的不满和批评，行了吧？别生气了，我不生气，我难道就为我女儿叫这个名字？哎，也不是，但是你认识你家邹凯也不是一天了，他什么脾气，你跟他这么硬扛着，有意思吗？你吵得过他吗？哎，这样吧，哥们儿给你出一主意好吧？快说。哎，我记着你前一阵儿不是给闺女起了一个名吗？叫
笑笑是吧？是啊，是说叫笑笑，但是邹凯说笑笑只能当小名，说当大名太土了。他说小名就小名啊！我告诉你，只要你觉得能当大名，那就成了。你这几天抓紧时间，先把孩子户口先上。哎，撕这户口本上写上“邹笑笑”三个字儿。他邹凯再想改，那就没那么容易了。有道理、啊。那是有道理吗？那是相当有道理、啊。咱们能偷户口本结婚，现在就能偷户口本给孩子上户口。我告诉你啊，就您这智商，本身就是硬伤，再加上这个一孕傻三年，更完了。行了，别损我了，谢过了啊，快了。哎，喂，喂，急脾气。邹凯，你看啊，自从有了笑笑之后，你就知道当父母的不易了吧？所以我说呀，你们俩以后就不要老吵架了啊，更不能动不动就说离婚离婚的，老这样下去会伤感情的啊，听见没有？不接啊？嗯，公司打来的。妈，我出去一趟。哎，你不能把饭吃完再走吗？公司的事儿挺紧急的，他们搞不定，必须我去。哎，你手下的人都是饭桶吗？什么事儿都搞不定，就不能让你在家安安生生把这顿饭吃完吗？妈，你就让他去吧。去吧。我先走了。怎么了？最近怎么样？我们家里事儿挺多。走，喝一杯去。嗯。你好，不好意思，最近小区发生了很多起盗窃案件，业主要求我们进小区之前先要检查一下身份证。我是这儿的业主，你不认识我的车吗？我没有说您，是说您旁边的这位先生。先生，请您出示一下身份证。不好意思啊，我忘记带证件了。哦，那这样吧，您方便说一下您的身份证号码，我们这边做个登记。他是我男朋友，他经常来的。你是不是新来的？麻烦你帮我起下杆好吗？哦，好。走吧，上次开的那瓶好酒还没喝完呢。我回去了。怎么了？
怎么了吗？是不是刚才我说你是我男朋友，你又不开心了？笑笑，他现在没有我，睡不着觉，我先回去了。不会是因为高密吧？我开玩笑的，我知道你心疼女儿，上去喝完一杯，然后你就走啊。王云。高密现在是笑笑的妈妈，她也是我妻子，我对他们娘俩有尽义务的责任。邹凯，高密不爱你，你也不爱他，你们两个是利益关系，他因为在乎你的钱，他才给你生这个女儿的。笑他没有我真的睡不着觉，我回去了。邹凯，邹凯，邹凯，我身份证呢？哎，问你话呢，我身份证呢？孩子的户口已经上好了。邹笑笑，哎，咱俩不是商量了吗？我想给他取名叫邹雨飞吗？梦琪、穆青、尔兰、若烟，现在起这种名字的人太多了，实在毫无辨识度。而且邹雨飞这个名字也太琼瑶剧了，你见过哪个琼瑶剧的女主角最后获得幸福了？为了咱们女儿未来的幸福，所以我决定还是叫邹笑笑好，而且妈也同意了。天天随便吧，名字只是个符号，叫什么都行。对啊，反正姓邹不就得了吗？现在咱们女儿名字都叫笑笑了，你以后回家能不能别老板这张脸，笑笑吧。赶紧吃饭吧，吃饭的时候别说话。这个叫树叶，它等秋天的时候就会变成红色。嗯，真可爱。来，拿着这个。妈，哦，吃点水果。哎呀，你看时间过得真快呀、啊！这笑笑马上都快一岁了。亲妈妈一下。
亲爸爸一下，亲爸爸。啊，哎，对了，真乖。笑笑快过生日了，你们打算怎么过呀？嗯，妈，要不就不过了吧？那怎么行啊？哪有不给孩子过那个周岁生日的呀？哎，哎，邹凯啊，来，你过来。怎么了，妈？坐。好。哎，笑笑马上就要过生日了，你打算怎么给他过呀？啊？我女儿过生日啊，给大过吧。嗯，大办，好好办一下。啊，行。高蜜，你觉得呢？啊，听你的。咱们找一个靠谱点的策划团队，你也列点名单。啊，对了，还有咱们的请柬上全家福的照片，找时间拍一下。好。来，奶奶抱抱，抱抱过来，让奶奶抱抱好不好？啊，来，笑笑，来，笑笑，哎，看你挠，哎，笑笑真可爱，笑一下，来，开心吗？好，来，好，来这边，换个位置啊，好，好的，好，看这边，看这儿，看这儿，笑笑，哎，笑笑来看啊，来，笑笑，看那边，好，笑笑看这个，来，哎，好的，好的，好的，再来一张啊，哎，好。那咱们小孩就拍的差不多了，咱们来拍一张全家福。啊，邹凯，笑笑，乖啊，哎，我们来拍一张全家福。来，二位，对，哎，很好，很好，很好。哎，我们亲亲宝宝，来，哎，好，很好，很好。跟那个叔叔，哎，好，跟那个叔叔，笑笑。好的，来，二位，我们在小孩后面比个心，好吗？哎，对，好，感谢各位亲朋好友今天来参加我女儿邹笑笑的周岁生日宴。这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当父亲，这种感觉还挺奇妙的。怎么讲，都说男人是永远长不大的小孩，真心话，在以前我没有什么责任不责任的感觉，但是现在初为人父，有了一种当父亲的责任的感觉。自从有了笑笑之后，我改变了。小小乖，我想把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都给他，想为他变成一堵挡风遮雨的墙。高蜜啊，嗯，刚才你小姑走的时候急匆匆的，她不会生什么气了吧？啊，没有妈，这她就这个脾气，你放心，我妈陪着呢。哦，那就好。嗯。哎，看这是什么？不要这个啊，哎，这个换一个啊。高蜜啊，刚才邹凯呢在生日宴上说的那些话，你喜欢这个，真的让我挺感动的。这孩子呀，这还有呢，真的是长大了。嗯，来，亲亲爸爸。嗯嗯，笑笑真。高蜜啊，给爸爸吃一口，好不好？这回我是彻底放心了，我就把邹凯交给你了。我给爸爸呀，你们要好好过，听见没有？好吗？妈妈和奶奶来了。孙运动呢？哦，你今天回来这么早啊？公司的事情忙也忙不完，这是孩子的成长，我不想错过。笑笑呢？哦，妈刚把笑笑抱下去晒太阳了。哦，对了，老公，
把笑笑毯子拿下去晒一晒吧，今天天气好。嗯，好。还有别的要晒吗？没了。嗯。在哪儿呢？在家呢。我后悔了。听见了吗？我说我后悔了。你是不是喝酒了呀？走开，我想你了。在家我需要睡觉呢。你真的这么绝情啊？那个，给你找个代驾，把地址发过来。你知道吗？你欠我十年。欠我十年。你先挂了电话，我发个东西给你看。王宇打的，他喝多了。我洗澡去了。我回来了。哎，高蜜啊，你这么大早就出去啊，干嘛去啊？啊，啊，我去考察考察。考察什么呀？就我从贝壳找房上看了看安陆街的房子，好多店铺生意特别好。我这不心想，每天在家闲着也不是个事儿嘛，我想开个店。开店？我觉得这个想法挺好的呀。我是一直不赞同女人在家做什么全职太太的，那有能力的话干嘛不出去工作呢？是不是？嗯。那你想开一个什么样的店，跟我说说。我之前不是做过空姐吗？嗯。出国机会多，我又积累了一些小的人脉，我想开一个高端化妆品店，或者我会做蛋糕，开一个蛋糕店也行，但具体我还没想好。妈，您觉得呢？我觉得都可以啊，如果你想做的话就去做吧，啊！所以我这不就去看看安陆街的租金吗？
我算了一下，我手头的钱租个几个月应该没什么问题，然后我就可以把。我觉得那个钱啊，你就自己留着吧。你没听那个邹凯说过吗？我们家在安陆街啊，有好几个门面都是空着的。你要开店的话，那就拿去用吧。真的吗？嗯，那你就算是最大的股东。关于设计我还有一些新的想法。嗯，我已经出发了，我们商铺见。汪雨姐，汪雨姐，你有时间和我聊一聊吗？嗯，我婆婆看我成天在家无聊，闲来无事就让我和朋友投投资开个小商铺，这不正好吗？邹家有一个商铺空着，我想了想吧，我觉得这个甜品店不错，姐姐你觉得呢？你是故意的吧，姐姐？人在这个世界上，一旦有了自己想要守护的东西，就得拼尽全力。而我的女儿笑笑，现在就是我最想守护的东西。所以我必须要有自己赚钱的本事。所以只要我还是邹家儿媳妇一天，邹家的资源就是我的资源。让我把这些资源拱手让人，不好意思，我办不到。你这个小伎俩邹凯知道吗？无所谓啊，从邹凯认识我的那一天起，他就认定我高密是另有所图，这再糟糕能糟糕到哪儿去呢，是吧？嗯，姐姐你就不一样了，你在邹凯的心中那可是完美的女神，没有一点点的瑕疵，所以女神怎么可能跟我抢商铺呢，对吧？有损你的形象。算你狠，彼此彼此。我不过闲来无事，聊以慰藉罢了。只可惜，你低估了我们俩的感情，也低估了我在邹凯心目中的位置。小凯，汪小姐来看你了。张姐，
把这个蛋糕先放到冰箱冷藏一下。哎、好，谢谢啊。行，你们聊啊。你怎么来了？怎么啦？不欢迎我啊？上次是我乱发脾气，是我不对，我特意买了蛋糕过来赔罪来了。坐吧。小小，乖乖。笑笑，哎呀，笑笑，哎，姐姐来了呀！你也在啊？坐啊，姐姐，坐吧，姐姐，别客气啊！来来，老公抱抱女儿。笑笑，让爸爸抱啊！笑笑，哎，姐姐，你今天来是有什么事儿吗？啊，上一次笑笑生日宴我没能来。这次过来看看他，您太客气了。您跟邹凯是好朋友，您这次能来，我们一家人都很开心的，真的。嗯，啊，乖乖，妈妈在，妈妈在。哎，邹凯，你有这么大度的妻子，真是有福气呢。笑笑，既然来了，吃顿饭再走吧。来，笑笑，爸爸抱。好，走。请随意，别客气。真是好久没有吃到这种秘制牛排了，真的很想念呢。还是之前的味道，一点都没有变啊。其实我让张姐改了一下菜谱，在沙拉里加了坚果，牛排里放了迷迭香。姐姐，你没吃出来吗？是吗？那可能是记忆中的味道太美味了，不想忘掉。可是我听说只有年龄越大的人才会记忆衰退，味蕾也会越来越不敏感。可是姐姐，你又不老，为什么味蕾会衰退呢？其实我认为，跟时间认输的人才是最悲哀的。姐姐，我觉得你心态真好。我在想，如果我到了你这个年纪，我还能像你这么不服老的话，那真的太好了。年纪大也有它的好处啊。比如说，经验会多一些。哎，对了，你那个店铺如果有什么需要我的，一定要告诉我啊。我希望我能帮上你。高蜜。什么店铺？这是，你不知道啊？哎呀，我就是那个288号，高蜜说想去创业就拿去了，不过还好，幸好我们两个没有签合同，要不多尴尬啊，好像我夺人所好似的。这种事情以后能不能提前跟我商量？我知道了，老公。王宇。嗯。店铺，我再给你找个新的，不着急。哎呀，我们两个不用这么客气嘛。再说了，你也不应该责怪高蜜。虽然我跟商家那边合同作废了，只要不影响你们夫妻感情就好。不会啊。我老公从来不会因为这种小事跟我生气的。
老公，你去吧，你的小情人才几分钟不见你，又开始想你了。我先失陪一下。我和张姐还研究了不少新菜，欢迎你随时来尝。我觉得这口味太重了，不适合我。可是我老公喜欢就够了。你的客人已经走了，你不去追吗？你很希望我去追吗？这点自知之明我还是有的，能拴住你的是女儿，不是我。陶蜜，你不要以为你拿商铺干什么，我不知道。还有，我之所以把商铺给汪宇，是为什么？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你是真傻还是假傻呀？出不去，我在家呢，想我孩子睡觉呢。我给你保证，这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只要我们这次见面了，我一定在你世界里消失。但是如果你不来见我，你会后悔的，后悔没有看到我最后一面。喂，喂，走开，你不能去。他今天情绪失控，我怕他会做傻事。你怕他做傻事，你就不怕我做出傻事吗？高敏，我把他处理好，我就回来。你给我站住！走开！月当，我求求你了，你真的别走。高敏，你相信我行吗？我不相信你。我处理好了，我再跟他不联系了。你别走。今天不能给我住这个家门，你就是不许走。唐敏，我真的怕他出傻事。他出傻事，我就不会出傻事吗？你没有在意过我的感受吗？你让开，唐敏，你相信我。我不相信你。我再跟他不联系。不许走！不许你不许走！唐敏，我真的，我求求你，相信我，你相信我。不许走！相信我，我再跟他不联系了，好不好？不行，你不能走，求你了。
何必？走开！走开！我心疼。走开！你要是受了这个门，你就是不要跟小小了。我知想干嘛？你能陪我去个地方吗？你去哪儿？去一个一直想去但不敢去的地方。现在有你陪着我，我就不害怕了。开慢点，你冷静点。得不到就不如毁了他，这是最好的办法。王爷，你要干什么？停下来，你停下来。走开，你现在知道了吗？如果得不到你，我宁愿去死。好，那就一起死。不管怎么样，已经不可能再是我心目中那个完美的王宇了。今天都死在这儿，我不怪你。如果死能结束这一切，我认了。如果能弥补这一切，回家吧。我们俩结束了。
我来吧。给，麻烦你了。你怎么天天就在家待着呀？那我应该去哪儿啊？你老婆跟孩子都走了，你就不着急吗？妈，你什么时候开始关心高密了？你是想笑笑了吧？你想笑笑可以直接去看他呀。那好，那你跟我说句实话，你现在是不是还跟那个汪宇纠缠不清啊？没有，我现在跟他已经没有任何联系了，这事跟他没有关系。那既然这样的话，那赶紧把高密跟笑笑给我接回家来呀！啊，现在不是我找不找他的事了，是他愿不愿意回来。亲家母，哎呀，喝点水。您别忙了，这个我跟你说啊，这还是邹凯上次来送的大红袍呢。哦，来来来，别客气，别客气，谢谢。那个，是这样的，高密呢早上跟我说回娘家了，我呢刚好路过这儿，所以我想顺道把他接回去。那高密没回来呀？高密，
啊，没回来呀、啊？哎呦，亲家母，我跟你说吧啊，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她自从嫁到你们周家，她哪有心思回来呀、啊？不过说回来了，我还真的不愿意她经常往娘家跑。她要是真是这样，我倒担心她是不是受了什么委屈。哦，没有没有，我们对高密啊挺好的，高密呢也是一个非常懂事的孩子，我们呀相处得很融洽的，您放心吧。哎呦，放心放心，我真的特别放心。其实我也没别的意思，您别多心啊。我没有没有多心。哦，行，来喝水喝水。来，哦哦哦哦，我自己来，对不起自己来啊，我来我来，喝水喝水，自己来，谢谢啊，谢谢。简直太好吃了！你慢点吃，没人跟你抢。嗯，你知道吗？我这两天一直吃外卖，太想家里的饭了。你刚刚说我做饭好吃啊？嗯，我的天哪，特别好吃！你是第一个夸我做饭好吃的人。哎，说正事儿。嗯，你们俩到底怎么回事啊？我离婚协议书都寄给他了。那你没想过笑笑怎么办？跟着我呗，姐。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幸运啊，能嫁给爱情？那接下来呢？怎么生活？后面吧，我就想，我先把店开起来，然后经济独立了，其他的再说吧。姐，我装修的事，姐夫要是能帮我设计，那就太好了。爸爸回来了，嗯，爸爸，爸爸，爸爸，是不是爸爸？左凯，这么晚了，你怎么过来了？姐，高蜜在吗？秘密不在我这儿。嗯，方便进去坐会儿吗？方便，进来吧。自己玩玩啊！哎呦呦，好嘞。喝杯水，谢谢。你跟秘密的事儿呢？他都跟我说了。按理说。你们夫妻之间的事儿，我们外人不好插手。但是，我觉得邹凯，如果你真的想和秘密继续过的话，你是个男人，应该怎么做，你心里清楚。高密之间存在着很多的误会，我们两个人也从来没有好好的交流过，也没沟通过。但是不管怎么说，问题都在我这儿，我对不起他。这些话呢，你留着和秘密说吧。
是我现在根本就找不着他。宝宝真能干，来，给阿姨玩玩好不好？来，给阿姨看看。来，别受凉啊，盖好。刘姐，高小姐，刘姐，您在我这儿照顾了笑笑三天，这是600块钱。高小姐，你什么意思啊？你是不是嫌我做的不好，还是怎么的？没有，刘姐，你千万别误会。你把笑笑照顾得非常好，只是我现在经济上出了一点小问题。哎呀，那就等你经济宽裕一点再说嘛。哦，不行，那怎么行呢？刘姐，这样吧，等我过段时间经济上稍微好一点了，我把您请回来，继续照顾笑笑。哎呀，不用不用不用，您拿着吧，这是您应该拿的。真不用，拿着吧，姐。真是，谢谢您了，我看看笑笑。笑笑，妈妈回来了，有没有听话呀？哎，不能吃不能吃，听个好不好？笑笑呢？笑笑睡了。协议书带了吗？我不同意离婚。我今天不是来和你商量的。你放心，我不会漫天要价。这是抚养费的细则，你可以回去找专业的人看一下。如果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回头再商量。我不是来谈离婚的。我们除了离婚，还有什么别的事情可以谈吗？我妈她想让你们回去。你妈想让我回去？说到底，我在你心中还只是你女儿的母亲。高明，我不是这个意思。文件我会发到你邮箱的。你发了我也不会看。我要的很简单，市中心一套两居的房子，每个月3万块钱的抚养费。这个条件很公道。你笑什么？我们两个人之间的感情金钱可以衡量的吗？你之前不是一直都这么做的吗？高明，我错了，对不起，能不能再给我们一次机会。走开，我之前给过你机会，你走吧。我到了，你走吧。高明，
我在旁边开了间房，你有任何事随时叫我。哦，来笑笑啊，来这边。哎呀，不闹，乖笑笑啊。妈，你干嘛呀？送你回家。送我回什么家？我这好端端的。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跟曾凡是不是正在闹离婚呢？是，我就是在跟他闹离婚。蜜啊，要不然这样吧，我现在就带你去你婆家。咱们当着邹凯跟你婆婆的面，咱们把事情给搞清楚了。如果是他们的错，自有妈妈给你做主；如果是你的错，你就低个头道个歉。妈，你就别跟着瞎掺和了，我自己的事情我可以解决。你说的轻巧，现在是你一个人的事情吗？你都结过婚的人了，还带着个孩子，你要是真的离了婚，谁还跟你呀？你还真打算自己过一辈子啊？你也真是的，放的好好的日子你不过，现在多少人排着队想找一个好婆家都找不到，你说你离什么婚呢？妈，没有爱情的婚姻我不想要。爱情，爱情能当饭吃吗？爱情能帮你养孩子？哎呦傻闺女，这两口子过日子其实过着过着那就是爱情啊。行了妈，你别跟我说了，我决定的事情我就绝不后悔。嘿，你这个丫头，你还跟我杠上了是不是？我还告诉你高敏，只要你妈活着，这个婚你就甭想离。妈，你现在带着孩子，你拖也要跟我拖着，打碎了牙要往肚子里咽，忍着。你让我怎么忍啊妈？我高敏为了这个家，我能忍的都忍了，我能做的都做了，你还要我怎么样啊？你救救我好吗？你救救我。不是我，你哎哎，笑笑，笑笑乖啊，妈妈在啊，乖。我就是心疼笑笑，这么小小的年纪就没了爹，这以后怎么办呢？妈，您放心，我活得下去。为了笑笑，我一定可以撑下去。妈，我回来了。哎呦，回来了，天热吧？嗯。那妈给你弄点水果去吃。哦，我不吃了。哎，你别走别走，你怎么那么高兴啊？哎呦，什么好事啊？我看着我闺女高兴呗。我闺女呢？在屋里的。嗯，
不是妈，啊，这些东西怎么在这儿啊？这是邹凯送来的。你们已经付了全款了。全款？对啊。什么时候啊？今天上午。妈，这邹凯把东西送来，你怎么就收了呢？哎，这有什么呀？他是孩子他爸送的东西，我怎么就不能要啊？行了，没事没事，让我冷静会儿。那邹凯呢？嗯，他在屋里呢。什么？他我都没这。想爸爸了没有？这么长时间没见爸爸，想不想爸爸？爸爸来了，爸爸不见了，爸爸来了。笑笑，想爸爸不想爸爸？啊，你说，想不想爸爸？想不想？给爸爸吃一口，给爸爸吃一口。真乖。再吃一口。你玩够了吗？玩得很开心，是不是啊，笑笑？跟爸爸玩得开不开心？你知道我说的不是这个。邹凯，你耍我耍够了吗？还有，你一会儿走的时候，麻烦你把桌子上的东西一起带走了。那些东西你要是不喜欢你就扔了，我不可能看着你卖东西过活的。我们现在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所以你不用做这么多。这都是我自愿的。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是这种人呢？现在发现也不晚。行，那谢谢你。那个装修款我会尽快想办法还给你的。不客气，那个钱不用还了，高敏。我永远是笑笑的爸爸，你永远是笑笑的妈妈。这件事情是永远不可能改变的。笑笑，爸爸走了，让爸爸亲一下好不好？让爸爸亲一下。爸爸吧。爸爸回头再来看你啊，笑笑。我走了。笑笑，妈妈回来了。你看看看看。哎呦，好，给我。妈妈给你讲昨天没讲完的故事好不好？哎，小心，乖乖的啊。想爸爸吗？饿了吧，赶紧吃吧。今天是什么日子啊？我多久没吃过妈妈做的饭了？怎么了？我给你做点面还得选个日子啊？啊，高密今天回来了，把你送给他的那些礼物啊都送回来了。哎呀，高密走了以后我想了很多，我知道我这么多年来其实没有尽一个妈妈的责任，对你呢也是一直打压，让你缺失了很多家庭的温暖。
后来汪宇出现了，我知道你们俩在一起是很开心的，但是我真的不喜欢他一直在控制你，而且我知道你对他那不是爱，更多的是一种感情上的寄托。妈，我跟汪宇现在真的没有联系了，我上次跟你说过了，我没有骗你。但是我觉得高密就不一样了，他身上虽然有很多的缺点，而且我们两个家庭也是格格不入的，但是有一点你必须记住，他真的很爱你，他把所有的爱都给了你和笑笑。我觉得这种爱是很难得的，恐怕你这辈子都很难再遇到了。所以妈真的希望你珍惜他，好吗？妈，你放心，我一定把高明追回来。赶紧吃吧，面都坨了啊。喝吧，没加糖。谢谢。想通了？嗯，想通了。那就好。我只要笑笑，只要你把笑笑给我，房子、车还有抚养费，我都可以不要。你想通的是这个？我知道我抢不过你，我希望你可以主动放弃。我不会放弃。可是你现在什么都有了，我只剩笑笑了。我说的是你。和汪宇已经没有任何联系了，那是你们之间的事情，和我没有关系。可是我需要笑笑，需要你，需要这个家庭。左凯，我记得你之前总问我高敏到底累不累，我想跟你说，如果真爱，就不会累。可是现在我真的累了。如果你不同意的话，我们只能法庭见了。哪怕只有万分之一的希望，我也不会放弃小小的。你现在是将我以前的错全部还给我吗？爱情不是交易。走开，我们现在谁也不欠谁的。
昨儿一宿没睡吧？你爸这一大早给您煮的八宝粥，您出门之前还跟我说呢，一定要告诉秘密，让他好好的保重身体。嗯，谢谢妈，让您跟爸操心了。爸呢？哦，他出车了。爸，那个我是不是老惹你跟爸不开心啊？老给你们找麻烦。哎呦，你说什么呢？你是我闺女，你不给我找麻烦，你给谁找麻烦呀？行了行了，赶紧吃吧啊！嗯，去看着笑笑啊。谢谢妈。都吃了啊。嗯，都吃了。各位几分钟，有些话想跟大家讲。首先非常感谢大家能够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参加我们今天甜品店的开业仪式，谢谢你们。那为了感谢大家今天对我们甜品店的支持，我们今天特别设置了一个游戏环节。那我们一共有一个大奖和五个特别参与奖。那我们大奖的奖品就是我们面前这个特别定制的三层大蛋糕。接下来我就给大家宣布我们的游戏规则了。规则非常简单，就是谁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先把我们指定的游戏关卡通关，然后把面前的这个蛋糕给吃掉，那么谁就是最终的大奖得主。上妈妈这儿来，你上厨房看看有什么帮忙的。果香干烧吧，我会，我报名。来来来来来，那位穿条纹衣服的女阳光，你帮我抱一下笑笑。笑笑，谢谢谢谢。哎，笑笑，笑笑，大家请坐坐吧。哦，现在还有一个空位，还有谁想参加这个游戏吗？哎，等一下等一下，这还有。快去快去，来来来，妈，是人偶怎么比赛呀？哎，让一下让一下让一下，坐这坐这坐这。好了，那现在我们的参赛选手拿出手机做好准备，待会儿我数三二一，我们的游戏就开始了。大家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那三二一开始。快快快，哎，加油加油，看他们干嘛呢，好不好玩啊？胜利！你看，快过来，快过来，快过来！快吃蛋糕，吃蛋糕！好不好玩？胜利！哎哎哎！快快快！快快快！赶紧吃蛋糕，吃蛋糕，吃蛋糕！哎，快快快！快快快！加油加油加油！快快快！行，请大家放下手中的蛋糕，游戏暂停。这么快啊？当然了，恭喜恭喜。那我现在宣布我们游戏的大奖得主是这位冰果先生。这位冰果先生，请跟我去那边领取你的三层蛋糕。您请。啊，这
这边。愿意再嫁给我一次吗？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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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愿意。你到现在还是不明白，我失去的一切，不是这一枚戒指能找回来的。哎，高密，高密，祖宗，高密，高密，走开！哎，别跑，祖宗，没事，没事啊，高密，高密，想想快点吧，别看，别看。先生，我们已经收到了。小朋友，今天玩得开不开心啊？这个是阿姨送给你的，下次。
下次要和爸爸妈妈常来哦。谢谢阿姨。你们下次可以带朋友一起过来，我给你们打折。好的，好的。拜拜，拜拜，拜拜。哎，我说，我走了。你说，哎，这一天，你是不是应该招个服务员了？你说我这天天一空少上你们这儿来洗碗，算怎么回事啊？我这腰酸背痛，腿抽筋，上一楼都费劲。省钱没这么省的。嗯，电影票。哎呦，你说这早话说的，哎，哎，你说这怪怪，还这腰也不疼了，腿也不酸了，干活也有劲儿了啊！这得嘞，老板，干活去喽。哎，我发现你最近这越活越明白了啊。嗯。这邹凯真是个好老师。会说说两句，不会说别说。哎，你们俩真没戏啊！聊点别的。我就不明白了，其实周凯这段时间做的也不赖啊，你还不原谅他？得嘞，我的错。这样，电影过后，夜宵哥们请了。火锅、小龙虾、烧烤，想吃什么？管够。我吃不了了，笑笑要起夜。哎呦，呀呀呀！怎么着，这世道真变了啊？孩子能把你拴上？大管家，你现在没有孩子，你不明白。等你有一天你也当爹了，你就知道了。擦擦。那头吃啊，那边过来。啥呀？过来。挺甜，哇！赶紧干活去，干活去吧。安全到家。行，谢谢你了，大管家，送我回来。还客气。哎，今天这电影看特别棒。你满意就行了。行了，早点回去休息吧，我走了啊，拜拜。给叔叔阿姨带好。知道了。拜拜拜拜。哟，巧了，我是专门来找你的。找我干嘛呀？来啦。你脸怎么了？出车祸了？这像出车祸了吗？被人打的。哎，你说你都多大岁数了，你还打架？不是，好笑吗？还笑？昨天晚上我不是送你回家吗？出了你家门口，我就被人打了。你知道打我人是谁吗？谁啊？你们家邹凯。哎，怎么回事啊？你们家邹凯昨天跟疯狗一样，上来就给我打了。你看看这一晚上了还没消肿，明天我怎么上班啊？哎，高敏，你说我平时对你怎么样？你上班的时候我帮你，你说你想开这个店我也帮你。昨晚上我就觉得你孤儿寡母的，自己回家不方便，我送你回家。哈，这邹凯这就误会上了，说什么他的女人别人不能碰。自己来自己来。还说什么了？我忘了。
不是一杯水能解决问题吗？你到底管不管啊？说，我你什么你啊？高密，我告诉你，我只认识你，他是你老公，我跟他出现问题了，是不是应该找你？说话呀！我告诉你，你一定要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我只给你一天时间。你要让我去找他，那我只能诉诸法律。我要让他进去。你回来了，笑笑呢？笑笑在楼上睡觉，妈陪着。你打 KK 了？你是来算账的？他是我朋友。他不是我朋友。高敏，搬回来吧。你觉得你现在做的怎么样？你还要我怎么样？那就等你想清楚之后再告诉我吧。说祖宗，跟你商件事啊，今天我就不陪你了，明天我飞国际航班回去补觉了啊。别呀、啊、祖宗，你别走啊，你这走了我一个人我应付不了。不在乎我这一个劳动力，我相信你，你绝对没问题。这不相信我自己，求你了。我相信你。怎么了？来得特别棒，再见，祝你俩幸福，再见。哎，那你注意安全啊。得嘞。怎么回事啊？你们俩现在很熟啊？啊，没有啊。怎么了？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叮，地址。不是，你看看我。我像一个送外卖的吗？特别像。谁说的？你别过去，不行啊！哎呀，邹总，求求你了。不行。邹总，求你，求你了，求你了啊！记住了，收起你那个邹总的老板样子。对，特别好。记住了，顾客是我们的上帝，一定要笑着说，祝您用餐愉快，知道吗？知道了。祝您用餐愉快。特别棒。路上小心啊。加油。哦喂，您好，请问你们的货什么时候能送来啊？什么，今天送不了了？我们这批货急着用啊。那这样，拜托你们明天早上11点之前一定把货送来行吗？我们真的着急用。行行行，辛苦了辛苦了。我理解我理解。啊，好好好，谢谢谢谢，那明天见。啊，好。终于可以打烊了。老公，我们可以打烊了。我们可以回家了。哎，先别动。
等一下下。为邹总特别定制的蛋糕。少放点糖。第二，味道不够准确，没有明显的记忆点。第三，我觉得应该多放点水果。我说邹凯，嗯，让你夸我一句有那么难吗？那我应该怎么说？你应该说，哇，老婆，我好开心，你给我做了一个这么漂亮的蛋糕，真好吃，我好开心。我就不明白了，我高蜜在别人眼里挺好的，为什么我一到你邹凯这儿就什么都不是，一无是处，一点闪光点都没有。你知道我为了这个蛋糕花了多少时间，费了多少心思，对比了多少次吗？我有两个晚上都没睡好觉，为什么我这么用心良苦到你这儿？做的真好吃。行了，逗你玩呢。